很有距离，听起来有点闷。我就想着是让大家忘掉所有的烦恼，在这里就是玩，没有别的。不能再把它当玩耍了，企图心要更强，我要拿第一。你到底想当什么？你自己知道吗？我们还是有一些竞赛的，它还是有一些规则的，还是有一些淘汰要走跟留。很遗憾，你还是要离开这个舞台。好严格啊！我的天，很危险。真的不能再玩了，不要再玩了。好像听过，好像没听过，这是有问题的。是，第一轮的时候，你记得我们有几轮是 PK 的，中间是没有唱过这首歌，对吧？对。问题是，我记错了。不是，是因为你在当下你会有这样的反应，那是他们的问题，不是你的问题。我太喜欢了。我反而是觉得你的副歌其实一直反复在同一句话，有点严格了。我想听到更多东西。非常严格的去考虑，是真的很专心在看你每一个因素。